嚯，明哥啊，咱们今天用16种口味的菇来做一份云南菌子火锅，怎么样？我就是想看大米，你太好了哩。这还嫌小哈拉咪？啊，你不是有珍藏的一颗那个很可怜的灵芝吗？去搞出来！你滚啊！我听无。哎呀，口痛一张，可能一提。你抄迄物件，我是要提。快我借啦！我来请你看。老妈还说你懂我。搞一只鸡，嘿嘿，这个来做汤底。你去哪里？你个鸡无生，你看到厉害呀！